看这个作品是白费的，嗯，白费功夫的，没有意义的，哈，有一个人看他就有一个意义进来，这样是，所以我那时候就觉得说，而且还有一个位置的问题，大家都觉得导演高高在上，导演是上帝，可是我的观念完全不是，我觉得导演就是一个作家而已，创作者而已，就他有东西他就要分享，他希望被使用这个东西，所以观众那回过头来说，那难道观众是我的老板吗？也不是、嗯、你知道，如果你是我的老板，我就只是伺候你，你要什么我就给你什么，我想我永远不能满足你、嗯、如果那这样的东西可以满足你，市面上很多这种东西可以满足你，不一定要你来做，不一定要我来做哈。我去卖面，可能我生活也很好，对，我会煮面啊，好，比如说这样说，当然很会煮菜所以 我就想说，我有这么好的东西为什么一直没有被接受，是因为它没有一个开头、嗯、我们的环境没有去制造这个空间和时间，有人拍可是没有被培养，侯导演出来之前是、嗯、两厅二零二情，三厅电影，琼瑶电影，琼瑶电影、嗯、或者是武侠片，忽然间解严了，自由了，明星制度瓦解了，片商不投资了，突然间政府支持一些影片的时候，他就拍成个人电影的时候，是其实是蛮为难观众的，一下子我说林青霞变成杨丽英，就是他习惯看的那些明星不见了，对，可是杨丽英是有一种新的一个能量，但他要慢慢被培养，嗯，你知道观众要慢慢，可是那个契机又没有，嗯，对，哎，戏院老板还是现实的，你知道他要赚钱嘛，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是长期到现在都是没有解决，嗯，可是你看脸哈，脸很好玩，他被罗浮宫典藏了，对，啊，罗浮宫的名号进来的时候，观众在看这种电影的时候，心理上有一种新的，他要调整，有另外一种不一样对这个电影的基本的认识，对，基本的一种他没有那么多的讲他的想法。可能会偏向说，哦，它是个艺术创作、嗯。以前说你是艺术电影的时候，你就是等于没有票房，没有票房。他并不觉得说你电影需要艺术。可是罗浮宫跟你讲说，电影其实也是一个艺术创作的时候，可能他就会有一点点柔软下来的，你知道吗？嗯、可是如果有一天我的电影，假设我了哈，的电影放在博物馆被你看到的时候，你可能突然间觉得那个长度你还蛮喜欢的，嗯，哎，你知道我意思吗？懂。好、哦，你不会马上觉得那个长度不是你习惯的，不是可以接受的，不是可以接受，或者说那个形式不是你可以挑战的，对，你愿意去尝试更多的可能性，因为它是创作，嗯，它不是不是因为你喜欢什么我就给你什么一个这样的东西。我觉得所以走到这么多年下来，我自己很开心。我的那个有两个层次啊，一个就是说我不停的卖票，不停的演讲哈。对，其实我卖票演讲，如果你听过我演讲的学生都知道，说我从来不讲我的电影多好看，是我都在讲一个观念，说电影的可能性有非常非常多的可能性，不要浪费电影只是用来赚钱而已。其实导演因为我有参加过导演在学校的，因为我在大学的时候就参加过我觉得有趣的是，导演在讲这些概念的时候，比较多的部分不是在卖你的电影票，比较像是，我觉得这样讲好像有点对不起某些电影科系的老师但我觉得某个程度上是给一些同学对电影的认识的一个不一样的基本概念。对，我觉得我们这个时代应该有一个这样的观念，就是说学校哈，文学系我觉得很不得了，文学系或者电影系、嗯、对，我的概念是说它是一个崇高的有理想的一个科系，他希望能够培养出一种创造力的导演，应该是，或者一个培养出一个很棒的大文豪，改天去拿诺贝尔奖，你懂我意思吗？可是我们现在感觉到整个社会的价值观，把这种科系当作是一个职业训练，嗯，好，你能够谋生就好了，你可以变成一个，而且都在想到怎么赚钱。好，谋生之外还有赚钱，赚钱变成成功，把利益当成最头的一个终极目标了哈、嗯。所以我会觉得说，那电影有这么容易吗？你知道吗？电影这个事情这么简单吗？它的终极目标是赚钱吗？可以是赚钱，也应该有人被培养成是，他是将来是一个大师。是一个被你知道我意思，至少应该要给他这样的环境，或是这样的，给他一个这样的观念，是你知道，所以呢，我觉得我的介入，介入到校园，
很多老师是很欢迎我，很高兴我，因为我比较敢讲真话，你知道吧？我比较不是，因为怎么讲，不用被鉴定。大学老师有时候很可怜，他们要被鉴定哈，就他们也很被压抑，就是他的理想要教书的那个理想也被压抑。所以我说，我们普遍教育上就出现这么多问题。那一个，所以为什么创作的导演，一个艺术品，一个作品，一个好的东西，在社会上反而很难是好。怎么讲，就跟主流价值主要是主流，我觉得艺术家永远是不能去追随主流价值的，他要展现另外一个可能性出来让大家去思考嘛，所以我会觉得说我走校园其实很方便的，我很感谢，到现在我还是非常感谢说我可以这么大拉拉进校园去卖票这个事情也只有在台湾才能发生，对所以你说他很糟他也没有，他有很多希望，你说台湾很工商社会，台湾的电视都是很吵的，可是台湾也可以拍很沉默的电影，是然后被世界看到，你懂我意思吗？其实都有的，都有的，这就是我们这块地方最宝贵的地方。好，到尾声了，我们来问一下导演了。我们一直在提说这是导演的第十部电影然后导演到第十部拍了一个这么宏大的一个作品，那导演的下一部呢？还是还在想的阶段。不是那个问题，我觉得电影是全部都是一种机缘，是人生也是这样子，就是说我们很难去想太远的地方，可是我们把目光放得更远是比如说创作这个事情它的被使用，这个是使用完之后它对人民有发生什么作用是潜移默化的，慢慢的数字不代表一切，你知道票房也不代表一切，是这个电影可以放多久，就像我跟郑梦露说50年后台湾才正式上你的片，可是50年的中间我们怎么看到这个电影是透过 DVD 也许没有感受的那个真正电影的厉害影像的厉害我希望我的电影是这样子，所以我在每一个机会来的时候我都非常的认真的思考说我要拍什么我要怎么做使到这个作品更有力量，可以更长远一点点，所以我下部片子可能是一个武侠片，也可能是个琼瑶电影是我都希望说这些东西它只是个媒介而已是你怎么去处理它处理它使它变得比较有价值一点点OK 好非常谢谢大家收看这个醒报现场，那今天跟导演很开心聊了很多导演的作品跟他对电影的这个想法那也希望大家可以去看这部电影，可不可以打一下广告，打一下广告全省上线那希望大家对于我们今天讨论的如果有任何的问题跟意见也可以在台湾醒报的网站上跟大家沟通交流谢谢大家，谢谢导演，谢谢。